我想要的，只是这世上再无人可伤害我，我心念之人，再不离我而去。 也会弄不明白人心。幻境中，我能感受到你们是真心想救当初的我。可惜，我们相遇的时，大巫想要一个无知无觉的傀儡，可他却少了几分看穿伪装的本事。 我见过很多术法，却都不如出现那一年，无忧为我降下的漫天花雨。山路怎么走？化成人形束缚众多，反而不如狐狸身来得自由自在。幻境困囿的不是我，而是虚妄的执念。执念因我而起，也终因我而灭。 现世，晚腰皆退，雾散烟尽，华年影踪。